多前来到了瑞丽的山上，深深地被这里的美景所吸引着。一年之后重游旧地，看到的却是八八风灾无情的寺院。这里的美景已不复在，留下的只是当地居民的无奈。在一个机缘下认识了瑞丽的阿嬷，她在自家百年的三合院古厝经营着民宿。自从阿嬷的先生过世以及八八风灾连续的打击后，阿嬷失去了生活的重心，身体也受到了很大的影响。听到了这样子的一个故事，让我们想要为阿嬷尽一份心力，于是我们开始了阿嬷的古厝改造计划。因为需要让人先回来，来了解这一块受伤的这块地土地。好，希望可以有更多的年轻的朋友加入我们这个活动。因为很多人会觉得风灾过后这样就没事了，可是最重要就是重建的部分。其实年轻人就算不管有没有在工作还是在读书，都还可以为台湾这片土地尽一份力。我小学五年级，11岁，我来这边帮阿妈提油漆，我记住了哦。我现在高中一年级，我想帮阿妈的忙，很开心。那因为在路易莎那，就是五年前的时候有那个 Katrina 那个飓风就是侵袭，然后也是造成很大很大的一个影响，所以他知道就是在那个当下人们会受到很大的心理创伤，跟有很多的工作必须要做在那个飓风走之后。我们要推动这计划是更大。如果说今天来参加的这些伙伴跟包括我们的网友们，可以再把这个讯息传达出去，让更多人知道这个部分，比如说上来做这个观光啊，哦，或是呢把这个故事呢跟更多人分享。对啊，当然有啊，多谢您的大帮忙啦，哈，来啊，我讲讲，我较清气啊嘞，谢谢您啦，不客气啦，阿妈，你讲嘛，干杯啊，干杯。